即马伫咧台中地区是一礼拜爱停水两工，做限水的措施啊。伫即个时阵，又过水管破工了，这是台中西屯中清路路边一个自来水的水管已经漏水漏几啊工，拢无修理。和民众讲，安尼水安尼漏有够透济，台中公司表示会伫后礼拜停水的时阵赶紧修理。自来水管线外口拢新鲜，看起来相当旧。伊伫桥梁的正缝处，刷出现敢若喷泉共款，下骹阁有自来水渗出来，看伫当地民众的眼内，伫讲真无彩。缺水时，的时间我想说每一滴水都很珍贵了。不看到这样漏，不停的漏，每天漏，就是太浪费了。店家讲，现在搁伫强恶天气的状况，逐礼拜拢爱欠水备用，才会使做生意。不过刷到着边啊，水就安尼流掉。当地里长表示，二十四号就接到民众通报，这条自来水干管出现漏泄。不过到即马已经几啊天啊，就是无看到伫处理。当地搁位伫中清路的桥梁之下，环路车辆引起的震动，和漏水搁较严重。这个整个水看到水冒出来，对啊，整个水管都破掉了。是因为锈蚀的关系吗？应该是锈蚀的吧。这是上次已经来报修过一次了。台水公司表示，这条管线负责供应西屯市区文心路甲五宽路附近的用水，因为材质是钢管，不过登记二八号林造成生鲜，已经列入汰换管线。如果若是要特地来征收，必须经过停水，估计影响十二万块。施工的话，因为要停水。所以我们决定在下周二哈，就甲区停水的时间呢，来施作。水公司表示，目前以减害方式，排名公平压力伤过大，而但你嘛变得高到十亿以上，来替换做铸铁管，嘛等你盘点现有的老旧管线，以来进行替换。你对着现有的管线，卖降低负水池的水压，避免类似的状况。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